小飞。坚持住！师哥，你当时为什么想到来合成开诊所啊？那你为什么会调来合成？你知道为什么？我知道你不愿意原谅李明，但是不管怎么说，他曾经是我们的好朋友啊。来来，我们干杯，庆祝你们毕业啊！干杯，毕业大吉！谢谢了。哎呦，子晴，哎，你毕业了以后，真的要当法医吗？对呀，我呀，还是希望可以替死者找出真相。行了吧你，我真不知道他怎么想的。哎，你怎么就那么喜欢跟死人打交道呢？像我这样不好吗？边考研，边搞科研。哎，我跟你们说啊，江城医大最近在研制一种新药，如果研制成功了，不知道能拯救多少人的命呢。你们啊，都是有理想、有抱负的人。来，为了理想，来，为了理想，为理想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朋友，他如果当我们是朋友，那就不会做出那样的事。人啊，
变的，他会变，你会变，我也会变。他只不过忘记了当初要救人的理想，走上了一条不归的路。但那是他的选择，不是我们的错，对吗？可他害死了小飞。你知道我做心理医生这么久，最害怕碰到什么样的病人？就是明明知道自己不肯醒来，但是执着着不愿意相信的那种。季主任，李一奇还有李淑婷的体内药物成分比对结果出来了，两人体内的药物成分比对不符。喂，结果出来了。老师啊，师母不在啊。去国外旅游了，和她那几个老闺蜜。刚才来电话说，亏了有你们想着我的生日，这样，她把我一个人扔在家里边，就没那么内疚了。次长，你身体怎么样？恢复的？已经痊愈了，谢谢老师关心。我一直想再去看看你，可是，哎，老师，您别这么说。李明的事儿，您确实不太方便。明明不能喝，他偏爱喝，我再给他拿一瓶。老师，以前我过生日啊，都是你们三个一起，现在少了一个。这个李明啊，太让我失望了。就算他搭上了自己的命，也换不回你女朋友。我怎么教出这么一个学生啊？老师，您认为李明当年配制的毒品配方有可能外流吗？外流了？不会啊。可当年出事的时候，实验室的每一个人都被调查过呀，也包括我。大家都表示说很惊讶，就看他每天忙忙叨叨的了。哦，原来他在忙这个事儿。那要这样，那得好好查呀，查清楚了比较好。老师，您支持我查下去？我从小看你长大的，
我还不了解你啊。就算我不支持，只要你心里有疑惑，还不是要一查到底？查，要查，只有尽力了，才知道自己做的对还是不对。老师，谢谢你。不过，如果最后的答案不是你想要的，你同样要接受。怎么样？那具骨头有什么发现吗？在解剖室，走吧。齐主任，对。这些骨头是来自于多个受害者吧？没错，左股骨和右股骨不是一个人，左臂骨和右臂骨也不是同一个人，四肢和骨盆不匹配，胸椎连颈椎也不匹配，手骨、足骨都不是同一个人，而且颅骨缺失。大概多少个人？这至少是10个人的骨头。死了10个人。这个和上次发现那个骨头是一样的处理手法吗？骨头表面都有分权树枝，而且这些骨头都没有自然侵蚀的痕迹，也没有自然白骨化的迹象，应该是有人人为剔除了骨头表面的皮肉组织。现在的检验结果上显示，是用酸洗的方式剔除了骨头上的皮肉组织。那 DNA 呢？有提取可以对比的对象吗？提取不出来，和上次一样。现场发现那个衣物纤维呢？已经送去物证科了。技术是去刘媛媛家采样了吗？都已经采样了，也提取了 DNA。现在只能等衣物纤维的鉴定结果了。判队，结果出来了。我们一共查到了2组 DNA， 其中一组样本比较多的，确定是刘媛媛本人的；而另外一组样本比较少，我们猜测应该是少量接触过衣服的人留下来的。会不会是其中一个受害者的？齐主任还没有从骨头中提取到可以对比的 DNA。根据目前的线索，可以确认受害者至少有10名。凶手先将尸体的皮肉进行处理，再从每具尸骸当中各取出一部分，拼成一个人形，丢弃到城市的各个地方。但是最奇怪的是，10具尸骸，10名受害者，我们都没有能够提取出 DNA 来确认死者身份。我再捋一下，嫌疑人刘媛媛，身高1.7米。体重根据他的同事描述，大概在100斤左右。我们在其中一个抛尸现场发现了他穿过的衣服，而且我们已经知道他在超市有购买强烈溶解剂和刀具的行为。这些骨头都很完整，分权树枝在骨头上附着的也很完全，这要求凶手处理尸体的手法非常高。刘媛媛，她没有任何相关的专业知识，对于一个普通人来说，一个人要肢解10个人，还要在短短的4、5天当中溶尸、分尸，这绝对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齐法医说的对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这么繁复的分尸、抛尸，没露出一点马脚来，别说刘媛媛，这神仙也办不到啊。现在这里面的疑点确实太多了。刘媛媛家附近住的隔壁邻居都挨得挺近的。如果他要将10个人杀害分尸，很难想象那个地方是第一现场。而且所有的抛尸地我们都去检查过了，没有任何相关的血迹，还有相关的凶器。这就说明这2个现场，压根儿就不是案发的第一现场。也可能说明，
刘媛媛根本就不是凶手，只是凶手推出来的一个迷雾阵，让我们混淆视听。会不会是团伙作案呀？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。根据各路报案人的时间推理来看，凶手是在短时间内，甚至是一夜之间完成了所有的抛尸动作，这也很符合团体作案的推论。大家看啊，他们选择的抛尸地点都是这个，比如桥下呀、公园的小树林啊，要不就是这个废弃工厂，这全部都是监控盲区。这说明嫌疑人是经过了缜密的思维判断，最后挑选出这几个抛尸地点的。那北山上那对情侣所找到的手骨和脚骨，会不会是嫌疑人抛尸的最后一部分？不然他为什么烧掉衣服？我记得第一个报案的保安说，他有看到有一个人影。他是觉得自己曝光了，才在抛尸完成后烧掉衣服。就像刚才老万说的，这是一起谋划缜密的犯案。现在当务之急是要找到刘媛媛。刘媛媛她居住这环境是个老旧的小区，我们只找到了仅存的一段监控录像，上面记录了刘媛媛4天前最后出现的时候，身上穿着的就是那件红色的外套，背着黑色挎包。刘媛媛在监控中消失的尽头呢是个小巷，巷子后边呢就是夜市，夜市里边没有监控探头，夜市里边很多个出口，这些出口呢连通的大路上都是有监控探头。如果我们想找到刘媛媛最后的影像信息，这个排查工作难度太大了。这工作量，别说把全队的人算上，就算把区里所有派出所都算上，这也得10天半个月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刘媛媛根本就没有走出夜市？鉴于案子的性质非常恶劣，局里决定成立专案组，集中力量侦破此案。为了提高时效，局里决定齐思哲加入专案组，协助你们工作。是。哎，你好，请问一下，您见过这个人吗？没见过。确定没见过？好，谢谢。去那边看看吧。这是见过吗？没见过。你好，见过这个人吗？没见过。看一下。没见过。谢谢。哎，你好，请问见过这个人吗？我拉过他。确定吗？绝没错，他这人特别抠门。上次说好了8块钱，我给他拉到地方就给我5块。这个刘媛媛平时生活很节俭，基本不打车。你上次拉她去哪儿了？你是干嘛的？我们是，哎，不抠门。让我们去他去过的地方。拿着吧，嗯。叫朱队和老王过来。好。冰，往前倒一点。
找到了。他这是去哪儿啊？那边有很多大楼，我也不确定。还有其他录像吗？最近学校有几栋大楼在装修，监控统一在更换中。他去的地方，刚好是那几栋楼的方向。这么巧？这有没有可能就是第一现场？学校这么大，还需要点时间排查。老万，你去跟校领导打个招呼，让他们配合，查一下刘媛媛进来那天有没有其他人见过她。好，小苏，你把从刘媛媛失踪那天开始以后的所有影像资料都拷贝一份，然后跟小李找找看有没有刘媛媛其他的影像。好，周队，我俩回去查一下古海，看有没有什么新的线索。好。哎，牛肉来了。谢老宋。主任，你这不叫老宋这两天有心事啊？这两次来都不怎么说话。吃饭吧。老宋，2碗刀削面。哎，我还说回局里问一下你们有没有新发现，怎么在这儿呢？到饭点了还不让吃饭呀？吃。哎，这不是骨头的事儿，一直想不明白是什么原因。我们俩想着说过来吃口饭，换个气场，没准就想出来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没啥胃口。哎，戚主任，赵阿姨。对，我们只查了刘媛媛进入了合成市医科大学，但是这个学校太大了，监控不太顶用，应该只能人力排查了，看能不能找到突破口。他去医科大学。刘媛媛和医科大学有什么关系？别聊工作了啊，吃完饭再聊。啊，这道酱牛肉啊，你们两个必须得尝一尝。为什么？这是我们医学生和法学生必吃的一道菜。我们第一次上解剖课，你要想那些人体器官还有皮肤组织全都泡在福尔马林里边，跟酱牛肉的做法是一样的。所以我们下课老师就会带我们去吃。谁要是把酱牛肉吐了，那可就挂科了啊！我吐不去，但是分不清。高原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上完解剖课要去吃酱牛肉。我知道为什么了，我知道为什么骨头上提取不出来 DNA， 为什么会有分权树枝了。还有一种可能，这些提取不出 DNA 的骸骨，表面都没有虫蚁和微生物的侵蚀，而且也没有自然白骨化过程的痕迹。凶手用某种溶液将骨头表面的皮肉组织给溶掉了，所以我们当时会认为这些都是刚刚被杀死的受害者。对，因为的确是有人溶解掉了这些皮肉组织，但他这么做不仅仅只是将皮肉分离，而且还对骸骨进行了化学的处理。你有新推论？我认为这些骸骨根本就不是被害者的尸骨，而是标本。标本。所以尸骨上才会有分权树枝。甲醛和苯酚会起缩聚反应，之后形成的化合物，就是我们在骨头表面所发现的这些分权树枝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这些红色粉末并不是在凶案现场附着上去的，而是凶手在尸骨上同时利用了这两种物质，产生了反应，才形成的分权树枝。没错，甲醛如果制备成水溶液，在其含量达到37%到40%时，就是福尔马林，而这也就可以很好的解决我一直都没有想通的那个问题：为什么我们一直在尸骨上没有办法提取出来 DNA？ 我们找到的所有的尸骨都是浸泡在福尔马林里面的人体标本，对吗？对，标本在福尔马林溶液中浸泡久了 ，DNA 结构会被破坏。而这也正好解释了
为什么这些骨头表面都没有受到白骨化过程的自然侵蚀？凶手利用这2种物质的化学反应，对标本尸块的骨头进行处理，去除掉福尔马林的残留，再将这些骨头丢到了各个地方。他的目的，就是为了让我们不知道这些骸骨到底是从哪来的。凶手四处丢弃这些骸骨，是第1层防御。当我们找到这些骸骨时，他这一系列的复杂操作就起到了第2层防御的作用，让我们想不到这些都是人体标本，让我们误以为这些都是近期的受害者。那这样的话，是意味着没有受害者吗？凶手用这么复杂的手法来诱导我们，肯定有什么东西想要掩盖。原本这些人体标本应该在哪里？医科大学。韩队，这是咱学校的保育处处长。你好，你好，韩队。欢迎。这就是标本楼啊？是啊，以前它是实验楼，后来盖了新楼，基本就废了，只留下一个房间做了标本室。这附近有监控吗？平时都有什么人出入啊？因为这里也没什么贵重物品，所以几年前监控坏了就没换。标本室钥匙也只在管理员一个手里，没什么人会来这儿。他是这儿保安。你们这儿就有一个保安？对，他只看白天，晚上锁门回家。老六啊，这几位是警察同志。哎，你见过这个人吗？没见过。确定？确定。谢谢。朱队，我带齐主任去楼里看看，你和老范去附近看一下有没有别的住户。这边去。我们这儿怎么可能有标本丢失呢？虽然只有这一个保安，可是我们学院的管理一直很严格的。是，这我管的。要是丢东西啊，就得被开除。走走走。慢点啊。我去那边看看。小西，你去调一下附近有没有监控。好，注意安全。这里就5具大体。是的。韩队，所有标本都在，也都符合记录，而且最近的归还日期都在1年前。整个医科大学只有这间标本室吗？是的，只有这一间。整个合成除了医科大学，还有其他地方可以存放人体标本吗？没有了。小苏，你刚刚说，这些标本最近被借出的记录已经是1年多以前。可是这些标本罐最近才被移动过。小宋，你去了解下情况，然后把技术车叫过来。行。走吧，跟我走一趟。带路。
警察同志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钥匙只有这一把，我一直在他身上，就是上个厕所啊，都不离身。我真不知道，标本怎么会被人动了手脚？每天你都坐这儿？嗯。所以这儿只有一个出入口，来什么人你应该都清楚。都登记了吗？其实啊，我一直都在那儿。坐这儿，还是躺着呀？不是你这样看得到什么呀？整栋楼的钥匙啊，都被后期送走了，只有标本室的钥匙在我这儿。要是有人来借标本呢，或者大体都会拿着教授的批条，我亲自领上门。平常时间没事也没人来。这是批条。哎，来取大体的人不少啊，都是学校的师生，每天啊有7、8个。他们来之前会事先通知你吗？不会，只要有批条就可以了。行，我明白了。这个我先拿走啊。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暂时没有了。齐主任，从大小上来看，这些尸块都来自于同一具尸体，但现在唯独缺少的就是他的头部。现在可以确认，凶手是先将死者杀害分尸，与标本室的尸块做了替换，处理掉标本室尸块之后，留下尸骸，丢弃到了各个地方。而且我发现，尸块现在所有的切口处都非常的平整，全在骨缝处下刀。看来，凶手对人体结构相当的了解，具有一定的解剖知识。可是我们现在在尸体上没有发现他的致命伤口。脚腕处有红肿，但是尸体被福尔马林泡过，现在看不出来究竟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这样，先给腿部做组织分离，尝试提取 DNA。好。行，我知道了。韩队，我们查了刘媛媛的通话记录和社会关系，和那个保安没有任何交集。韩队，怎么样？标本楼后山东南角有一片铁网，我们发现了有一个被扒开的口子，但从生锈的情况来看，也不像4、5天前弄的。我们勘查以后发现，如果嫌疑人刘媛媛真的在学校杀人分尸的话，她只能在标本室里完成。但是目前我们也没有证据证明刘媛媛去过标本室。大楼搬迁之前，所有的钥匙都给了后勤处。我们刚才看了一下，她能进去的也只有标本室。那不对吧？人有可能是嫌疑人在外边行凶，杀完人之后把尸块带进来，然后通过保安调的包啊。但刘媛媛进去的时候并没有避开监控的意思。如果她的包里真的装了尸块，她应该避开才对。结果有了吗？失踪人口和尸块的 DNA 比对没有匹配的，腿部组织结果出来了是吗？嗯，四周患有关节炎。关节炎？嗯。顺便通知一下技术师，去他家采集一下他的指纹和 DNA 样本，把他之前用过的东西都带回去。驻队他们搜集回来的药瓶里，是不是有一瓶治疗关节炎的镇痛药？对。还有一个人，
我们没有比对过。朱队，监控拿到了。好。标本室的尸块已经确认死者身份。是刘媛媛。凶手把尸体藏在标本里，标本室很有可能就是第一现场。哎，你们什么人？进我的办公室干什么？你是想用刘媛媛做活体实验，所以你把头发藏起来。找着了。既然被你们发现了，那我认你。这就认罪了。知道这个事的人不多，都是医科大学里的人。有人在帮他。我查到你说那个学生丁由美的资料了，她现在也在合成医科大学担任助理教授。这块表我借李明带过。行，不是所有人都和缘分有关。你做好你的工作。